喂，妈，怎么了？舒婷，索朗下班了吗？他下班了，正洗澡呢。怪不得打电话没人接，家里的鱼塘这2天准备收网了，我这2天准备给你们送点货去。妈，您别奔波了，等过2天我们回老家拿就是了。行吧，那你们记得拿回来。对了，妈，我刚才听您咳嗽了几声，最近换季，这天忽冷忽热的，你那咳嗽的老毛病最容易复发，可得注意身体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快进来。我来给你送点他自家养的鱼和菜。妈，这下回啊，别带这么多东西，太重了。这城里啊，什么都买得到。是啊，妈，不是说过2天我们回去一趟的吗？怎么还特意送过来了？我和你爸呀，进城办点事，就顺路呀给你们带过来了。妈，你还没吃饭呢吗？走，咱们出去吃。浪费那钱干嘛呀？我不是带的鱼吗？我去给你们烧鱼吃。妈，你这咳嗽怎么越来越厉害了？没事儿，我这都是老毛病了，天冷也咳嗽，感冒也咳嗽，我都习惯了。妈，这可不行，咳久了对身体不好。前2天我就听到你在电话里咳嗽，咨询了不少人，还是张婶啊给我拿了这个。本来我想着下次回家再给你带回去，没想到今天您就来了，刚好呀，您顺路带回去。这个特医止咳宝片对您的咳嗽啊很有帮助，现在网上搜特医止咳宝片就有了，便宜实用，我这就给您备上，咳嗽要治。好，对了，妈，我爸呢？你爸他又想着生小孩，所以我们就想包点鱼塘，多赚点钱，帮衬你们。妈，对不起，是孩儿不孝，让您担心了。儿子，妈不怪你，是我和你爸没本事，拖累了你们。啊，您别这么说。还好赶上了，妈，我这有5万现金，您拿着。舒婷，你老婆，你刚刚不是生气走了吗？
我是生气啊，可我生气的是，妈找你要10万，你就拿5万管什么用？我就着急跑娘家借的。舒婷，谢谢你，索朗有个好媳妇，我有个好儿媳。妈，谢什么谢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。索拉，咱们把妈送回老家去吧。爸这一会儿一个人在家，估计心情也不好，咱们回去陪陪他。好，那我去收拾东西，我们回家啊，陪爸妈几天。嗯。妈，咱们呀把这个特异止咳宝片带回去，今天晚上你就不用担心咳嗽，能睡个安稳觉了。谁让你吃肉的？这鸭腿是你能吃的吗？那我吃什么呀？吃这个。这么清淡，我吃得饱吗？只有这个，这肉我收起来了啊！不让你吃，你还偷偷吃。哎，莫宁姐，我来还酱油的，这不上次借的你家酱油。行。哟，舒婷，这好久不见，又变漂亮啦！谢谢姐，这不今天约了朋友要出去吃饭嘛，就打扮了一下。来，咱们坐下一起吃点。哎，不了，舒婷，我家里还有饭呢。那我就先走了啊。那慢走啊，姐。哎，哎。妈，你这是干什么呀你？我吃黄瓜吃不饱，我饿。昨天剩下来的，我就吃了。不能吃，我给你做点寿面吃吧。毛妹儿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张淑婷，她连口肉她都不给她婆婆吃。不能吧？我看她挺好的呀。要就说你简单的，那多半就是装的呗，那又不是自个儿亲闺女，她能孝顺？哎，婶儿，你这精神状态看咋这么不好呢？不会是你让儿媳妇儿给欺负了吧？怎么会呢？我儿媳妇待我可好了。婶儿，你就别装了，我都知道了。那张淑婷天天都不让你吃肉，净让你吃黄瓜，咱也不知道这街道城里啊是享福来了还是遭罪来了。那伙食都比我们家旺财好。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这儿媳妇儿啊，终究是外人，这哪有自己亲闺女可靠啊？哎，你看走了，回家吃黄瓜去了。张淑婷，我问你，为什么不让我妈吃肉？妈不能吃。我妈平时对你那么好，现在连肉都不让她吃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你知道人家背后怎么说你吗？说你成天欺负妈。不是，谁嘴那么碎呀？哎，妈回来了，怎么了？怎么满身大汗的？没事儿，外面天太热了，我去给你们做饭。妈，不用，饭我来做就行，你赶紧进屋歇着，擦擦汗。哎，好。张淑婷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对我妈到底安的什么心？你别着急，我昨天啊带妈去体检，医生说妈有三高，不让吃高油高糖的食物。啊？严不严重啊？放心吧，只要控制好饮食，不会有什么问题的。我怕妈担心，就没跟她说。对不起啊，淑婷，我错怪你了。我这个当儿子的，还没有你对我妈上心。婆婆不就是妈吗？多亏有你，真是有个好儿子不如有个好儿媳。
儿媳妇，妈老了，也没什么用了，也没攒下多少钱，就这么多了，都给你吧。妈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看你们连肉都舍不得吃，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？妈也没什么大能耐，去给别人打扫卫生，赚了一点钱。妈，舒婷不让你吃肉是有原因的，医生说你有三高。本来吧不想告诉你，怕你胡思乱想，现在瞒着你，怎么反而让你多心了呢？是啊，妈，您看您把一文养那么大不容易，现在您要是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的，我们可怎么办呀？我们可不能没有妈，有妈才有家。妈，您放心，这段时间呢，我们就陪您一起吃素。等您身体好了，您想吃什么，我们就给您买什么。哎，好。快将尘埃掸落，别将你的眸弄脏。或许把谈笑中的早已淡忘。妈，这个房子呀，是我们给您买的，你就安心的住下吧。你们呀，天天就知道乱花钱，咱们以后用钱的地方还很多，你就不知道省着点。妈，我们这不是……表姑、表哥、嫂子，你们在这干嘛呢？租房子啊？啊，不是，我们是来这……我们是来这边租房子的。萌萌，听说你现在发展的不错呀？还行吧。我最近啊刚买了套房，你们也知道，我这挣钱呢就跟捡钱一样简单。这要是像我哥和我嫂子那一个月挣了一点死工资，那我可怎么活呀？是呀，他们两个怎能和你比呢？表姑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妈，咱们明明就是来买房子的，怎么就变成了……哎呀，赶紧的走，你表姐呀还等着我们吃饭呢。走，还愣着干嘛？索朗，妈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没事儿，妈也没有恶意。走吧。呀，大姑来啦！表姐，这个呀是给你带的礼物。哎呀，来就来嘛！你说你这还带什么东西啊？哟，这挺贵了吧？他俩买的东西那值几个钱？大姑，快坐。哎，表弟弟妹，你们去年赚了不少钱吧？听说都在城里买房啦。还好吧，我和舒婷啊换了一份大企业的工作，工资啊确实比以前涨了不少，再加上我们之前还有一些积蓄。你们哪儿找的呀？我一直想找个大企业的好工作，但是不知道去哪儿找。找大企业好工作，就上58同城啊。58同城啊，超值季火热开启，美团、肯德基等大牌企业啊都在上面组团招聘，涨薪超有戏，外卖、骑手、快递员、店员等超多底薪高还时间自由，不限学历和经验的工作啊任你挑，平台多重核验把关，岗位真实更放心，你也赶紧去看看。那还挺好的哈。是啊，不只找工作，租房、找保洁都可以上58同城，很方便的。他们两个的房子呀都是贷款买的，每个月要还5、6千块钱呢。他们两个的孩子呀都是靠我那边退休金养着呢。不会吧，大姑，你那镯子看起来不错啊，至少得1、2万吧？啊，你说这个啊，这是我儿媳妇给我买的，假的，我带着玩的。我先去开门。妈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有必要这么贬低我们吗？来，萌萌，快坐。大表姐，
我托人呐给你带了一支口红，这个口红啊是从国外带过来的，你看啊，1000多一支呢，给你。哎呀，还是萌萌想着我。别看你跟索朗他们年纪差不多，这差距呀还是挺大的哈。就是呀，他们两个呀，能有萌萌一半优秀，我做梦都能笑醒。老婆，吃个水果。来，表妹，吃点水果垫垫。表姐，你也太客气了。表妹，你现在挣这么多，你姐夫现在待业在家呢，要不你带着他，也多挣点儿。行啊，包我身上了。还是你有本事，表妹。你姐夫那人吧，要求也不高，你就给他找一个钱多事儿少、工资惯的就行。啊，那个姐，那我尽力吧。表妹，这事儿啊，姐就交给你了啊。表弟弟妹，你们也跟表妹好好学学。你们现在差的可不是一星半点儿。你看看人家萌萌这一身扮相，满身的名牌，你再瞧瞧你们。就是呀，他们两个呀，怎么能和萌萌比呢？哎，大表姐啊，家里是有什么喜事吗？怎么突然想起请我们吃饭了？萌啊，今天找你们来啊，确实有事儿找你们商量。这不，我跟你姐夫也在外边漂了这么些年，也没套房子。我最近呢看上套房子，就合计着找你们借点钱凑一凑。索朗跟舒婷他们条件也不好，那指望不上。我就合计呀，你多出点呗，差的不多，就10万。大表姐，那个我一时也拿不出来这么多钱啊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明天给我就行。你小时候我可没少给你零花钱，你现在过这么好，你不会连这点钱都不愿意出吧？妈，对不起啊，刚才我以为你是故意说我的。我呀，是怕你们两个工作忙，家里家外啊都要你们两个操心，亲戚之间的那点事儿啊，妈来处理就行了。哎，妈，那刚才为什么要装穷啊？你爸年轻时啊，去城里打工，不久啊，咱们就买了房子。你爸的好面子，就到亲朋好友面前去炫耀，这结果呢，7大姑8大姨都到我们家来借钱，碍于面子，不得不借。那后来呢？后来呀，咱们家有钱的时候，你爸就找他们去要钱，他们以各种理由推脱，还抹黑我们，说我们小气。妈，那咱们这不是吃力又不讨好吗？是啊，所以呀，我从那个时候明白一个道理，最好普通的亲戚之间不要有经济往来，免得掰扯不清，到时候啊出现矛盾。在这个世上啊，只有父母啊才希望自己的子女过得好，其他的亲戚啊都是嫌你穷，怕你富。这亲戚朋友之间相处啊，低调做人，高调做事，这才是长久的相处之道。行，妈，我知道了，谢谢您。都是一家人，谢什么谢啊？如同昨夜天光扎破了远山的轮廓，咱们回家。想起很久之前，我们都忘了说。闺女，能借妈1000块钱吗？妈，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我没听清。妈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要钱干嘛呀？想跟你们借1000块钱，去医院里边拿点药。借钱？不借，没有。
媳妇儿，咱家又不是没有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就给妈拿呗。有也不借，听明白了吗？妈，咱不管他，走，我给你取钱去。回来！你今天要是敢把钱借给妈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舒婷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小的时候你跟妈要钱的时候，妈说过有不给你吗？你别管，妈，小时候我是怎么找你要钱的，等你学会了，你再来找我。哎，妈，咱别理他，来，到这坐。对了，妈，小的时候他是怎么跟你要钱的呀？他小的时候找我要钱，可硬气了。行，妈，一会儿等他回来啊，咱也硬气点，管他要。好。闺女，给我1000块钱。这就对了嘛，妈，我这儿啊有1万，够不够？不够。不够啊，我这儿还有2万，这下够了吧？妈，小时候我们找您要钱可都是理直气壮的，怎么现在您老了找我们要钱反倒成了借了呢？这不是打您女儿的脸吗？妈，您养我们小，我就应该养您的老。现在呀，也到了我们尽孝的时候了，这以后啊，你就好好享福。刘姨，来碗面，老样子啊。好嘞。来，面好了。哎，刘姨，我没点这个呀。送你的。今天这么大方，刘姨，小心啊，我把你吃垮了。我这个店呀，下个月就要关门了。关门？为什么呀？这不，张总啊，把租金改成年付了，我这小本生意呀，哪付得起呀？啊？我怎么不知道这事？你又不是张总，你怎么会知道呢？张总，你找我啊？穆经理，这楼下店铺的租金怎么改成年付的了？哦，是这样的，张总，有好多商铺啊都拖欠我们租金，这样做呀也是为了更好的清账。这刘阿姨的面馆已经开了10年没涨价了，这小本生意不容易，改回来啊！刘阿姨的面馆也没生意啊，她利润还低。最近有几个预制菜询价的，开价很高。啊，那个不卫生不健康的，咱们坚决不能做。你知道就行，张氏集团也是从小本生意做起来的，别飘。啊，明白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喂，二姐呀，店面的事搞定没？我下周开业剪彩呢。剪什么彩呀？我们老板户那姓刘的。不是，那咋整啊？我还赶着好日子开业呢。你这样，你亲自去一趟。刘姨，20份面打包。好，马上。帅哥，面来了。我去，你这面怎么有铁丝儿啊？在哪呢？这么大一块，你看不见吗？怎么可能呢？我们的店虽然不大，但是我们的卫生绝对达标。
你的意思我冤枉你了呗？你这店还想不想开了？实在是不好意思，那我重新再给你做一碗。哎，别动！我这就跟张氏集团的物业举报，等着关门吧你！哎，咱有事好商量。刘姨，面一会儿我过来取。哎，帅哥，你是做预制菜的吗？你咋知道？你谁呀？啊，你认识穆经理吗？你说的是张氏集团的穆经理吧？那是我表姐。啊，我是他秘书。哟，我表姐还有这么带劲的秘书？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来捣乱的。只要把姓刘的这个店搅黄，这个店铺就是我的。到时候我开业，你来捧场。没问题。哎，这就对了。哎，刘姨，你不在店里，怎么还出来送外卖啊？上一次不是被举报了吗？张氏集团呀，让我们整改1个月。喂，我面什么时候送到啊？我都快饿死了。不好意思，刚出餐，马上就给你送到。太慢了，不要了。喂，喂，刘姨，这要实在不行，你学学人家店里，把菜先做好呢。那可不行，我这个面呀得现煮现卖，这是我的招牌。刘姨，刚好啊，我在张氏集团上班，要不我帮您问问。那太谢谢你了，那我先去送外卖了。嗯，慢点啊，刘姨。张总，刘氏面馆的刘阿姨她不干了，但是啊，还有一个好消息，我们有新的商铺驻扎进来，她给的租金比刘阿姨多10%呢。这么快就有新的商铺进来，你这招商能力也可以啊。职责所在，应该的。你说之前那牛肉面10块钱一碗，那有什么赚头啊？这就是你亲戚进来的理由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来捣乱的。只要把姓刘的这个店搅黄，这个店铺就是我的。到时候我开业，你来捧场。刘姨，来2碗面。哟，今天带朋友来的。他失业了，心情不太好。闺女，你可要想开一点。之前啊，我也差一点失业。今天我请客，饭你们2个尽情的吃。谢谢刘姨。好，那你们先坐着，我去给你们做面。快将尘埃掸落，别将你眼眸弄脏。或许把谈笑中的早已淡忘。啊！怎么啦，穆宁？这谁呀？不冲厕所啊，臭死了！不好意思，应该是我刚才上厕所忘记冲了。我这年纪大了，从农村过来的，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。我冲好了，你快去上吧。算了，我一会儿回家再说吧。妈，这边没事了，你去屋里歇着吧，我跟朋友聊聊天。舒婷，我说你得跟孙朗商量一下啊，这哪有刚结婚就跟婆婆住一块儿的？而且还是个农村来的老太婆，又脏又臭的，你不嫌膈应的慌啊？赶紧跟孙朗说，赶紧把他妈送走得了。其实啊，是我让索朗把婆婆接过来的。怎么？那老太婆手里有存款？那倒不是因为这个，那是因为什么呀？我公公啊走得早，我婆婆一个人带着3个孩子长大，现在索朗他们都成了家，
却连一个住的地方都没有。之前去老二老三家，还被他们都赶出来了。到了该颐养天年的时候，却连一个养老的人都没有。我想着谁的妈不是妈呀，我就把她接过来了，以后我给她养老。你傻呀？他亲儿亲闺女都不管他，你充什么烂好人？这毕竟不是亲生的，你对人家再好，人家能领你情。要我说，这老太婆她就是个累赘。我们家老张从来就不敢把他妈往我这儿送，见一次撵一次。难道老人家老了就活该被嫌弃吗？我问你，如果将来你老了，躺在病床上动不了了，你儿媳妇也这样对你，请问你作何感想？他敢，他要是敢这么对我，我立马让我儿子跟他离婚。那你对你婆婆不好，你就不怕老张跟你离婚吗？就他，我见他10个胆他也不敢。你真以为那是老张怕你吗？他那是爱你，尊重你，但是你不能拿他对你的爱